哇，你这手枪举起杀鹰有必要吗？这个，嗯，都帮不了了。完，这队友他不躲二楼下，队友得躲躲二楼下的这个。听到近点，别给他抓到，他还没换子弹。对对对，你先卡一下，别急，等烟散，你不要急，你得轻点，是不是啊？你要是露出来，你这边露，人家 pick 开就能看到你。你等烟散，看人家 pick 不 pick 你，知道不？不 pick 你，往前摸。 懂吗？你不要那么急着站在烟后面，是不是？烟散的时候，他拉你主动，总归他比较主动啊，是吧？你又不知道他在左边还是他在右边，是不是？或者说他在这边也可能啊，对吧？然后这个地方也可能，这地方也可能，是不是？你不太清楚，主要是你要等他 pick， 你在警戒这地方稍微卡一下，等烟散了之后，看队友什么情况，你再往前摸，摸了牌点，你只要走到这边来，你队友就可以动了。傻了。 哇，这走位，顶头，对面还真跟你，真的跟你哥，真跟你磕啊！给打了一枪头，还跟你磕。你这，哎，怎么说你好？你这边怎么敢切着刀呢？这边烟给了是不是？先站在这边，枪拿，先架一下，知不知道？知不知道？你看对面闪光都爆了的呢，闪光都爆，身位好多都出来了，是不是？你只要拿枪架一下，确定没人了，你再从这边走，是不是？你这边丢了个烟，然后从这边，切着刀走一圈，你这不逃打吗？你这不是？嗯？你爆烟，然后呢？可以混，不急。 扫射可以，但就是啊，你没必要进去打，你知道吗？你有闪光的时候，你跟二楼下队友沟通一下，对面爆弹了是吧？你跟他说，给你打个闪光，你跟我说要闪光，我帮你打个 AE 的闪光，你看是不是？这样他就不会白死了是吧？你在这边给个闪光出去，在那边我之前教过一个流氓闪不是吗？打个闪光爆到这边，然后二楼下的人白不到，二楼下的人白不到，然后从下面拉出来，就可以白打 AE 这一片的，然后你这时候可以再出来补枪，是不是？ 对面这时候注意力全部在二楼下这个人上，从烟里面拉出来，就去专门盯着这个人杀，去找他杀，你懂吗？把他秒了，最好把他秒了，然后剩下的人不要管，懂吧？你这走位，哇，狂野！ 那你要养成这个好习惯，知道吗？你不能急啊，急也没用啊，是不是？急你又磕不过，那你还是不是还有什么好急的？磕过了呢，你就说你要能磕过，觉得对面随便玩玩就能给你磕过的，那就无所谓了，是吧？你这种磕不过的，你就得像这样搞点配合。跟你讲，就不要放，你这脚步放那么大，他真亏他没注意到你。到中段之后再放脚步，别在拱门上层就放，在中段的时候再放，晓得吧？ 那脚步有点早啊，中了没有压力，那就帮队友看看二楼，没问题。到了一颗连接烟丝了，对，你把拱门看好。 尤其盯着下水道，别走啊你！啊，确定是 B 哦，那没事。出不去。你傻了？你这个湖上你怎么出啊？这不用出了呀，你这个，嗯。你的烟雾啊，这种的，你尽可能的把它封到这边来，知道吗？把烟封到这边来。 这样出去的时候，你要查这一片，查这一片的时候不会被板凳打交叉火力，你知道吗？你要封就封这边，把烟从这边封上。从超市这边，我记得是有个地方可以给你丢一下卡在这个位置，或者你这边等烟散之后，这边丢一颗弹回来，把这边封上。走廊出去这样就不会被打交叉了，就定近点要查一下，就左边一个近点，右边一个近点，稍微查一下。有个门框，弹不了的，保吧。 这打啥呢？嗯。
对，我已经压出来，也没必要再跟着压了。对的，你帮他盯着下水道。哎，确定 A 爆弹。你刚刚下水道查干净，你知道吗？你下水道没查，你听到 A 爆弹你直接走了，这不行啊，你知道吗？因为 B 二楼里面他有人可以开着门卡着不漏声的，你在小道一听不到，二来是他你这人他也没查过下，他直接就过去了，是不是？那直接过去了，那更不可能知道这下水道有没有人啊，是吧？这一片都没人知道，那你刚刚下来的时候。 你看，人家那你要稍微带一下，是不是？尤其是当对面知道对面 A 爆弹的时候，你回防的时候下来一定要看一眼，晓得吧？有人的话把他杀了，有人的话就是跟他拼枪了。你没人的话，你就回去不用担心屁股。你像这样直接上去，下水道有一个人上来就把你们两个全都偷了，知不知道？嗯，不要急呀，不要近点拉。 打枪最忌讳的是从近点拉，你知道吗？近大远小啊，就比方说，你的对手在这个位置，你在柱子后面是吧？你在柱子后面是吧？那不管你怎么 pick， 他都会先看到你，这是为什么？因为你 pick 之前，他在这边能看到这两片，懂吗？他能看到这两片，哎，我没画好，他人在这边能看到你这一片，是不是？哎，稍微出来一点，是吧？那当你胳膊出去的时候，胳人还头还没出去，胳膊先出去的时候。 是吧？或左边或者右边，你看他其实已经能看到你了，他已经确定，已经从左边拉或者从右边拉了，这就是近大远小。而你的画面上这时候还是你的画面起码有一半以上被柱子挡着，但是你的胳膊已经被别人看到了，是吧？那这跳台这边就是同一个道理，你跳台这边近点贴墙是不是？人家在稍微远一点地方就这个地方，你看他这地方就能看到你，就看到你胳膊出来就把你架死了，是不是？你要拉你就从后点拉，要拉的话你后点拉 prefire 去 pick 一下这个位置，这是允许的，或者说这一条三明治这条线，这条过来的这条线，就这一条线你是可以，你是允许你去 pick 的，只要二楼没人或者二楼烟壶上你是可以 pick 的，你这样近点拉出去就是被人家找打，知道吗？就讨打这个就是。哇，真是几架呀！你 你自己是什么枪？你心里没数吗？哇，真的！你要打打人家一口也算了，是不是？人家一口拿沙鹰都能瞄，人家什么枪都能瞄，你真敢站这边呗？人家什么枪打你不是一枪头是吧？A 毒点，这个是。 确定板凳一个，闪光干嘛？不用打了，别打了，别漏了。哎呦，看到有人就不要漏，藏藏，懂吗？别多漏了，该换个位置守了。没事了，哎，队友帮你把中路清干净了。你这种时候就得小心一下，因为你 VIP 就没人看，你知道吗？虽然你小到队友在这边，但如果说下面有人双架，你这边听不到，你队友也看不到，是吧？那这一片是一个未知状态，这个我们缺。 我们把它称之为薛定谔的 VIP， 懂吗？这里面有没有匪我们不知道，这里面的人是生是死我们也不知道，只有当你去看一眼，才能知道这里方到底有没有人，懂吗？你像这种情况下，你在拱门暴露这么久了，你看是不是？你赶紧回去看一下，你不要全程一直晃着看这边，晓得吧？既然你的 VIP 不看，那你回来要稍微带，你站在这个位置带，带这边，还能回来还能。 回来靠这边近点，还能带一下这边，是不是？你全程贴着那 VIP， 这什么状况根本不知道，人家都能摸景家了，知道吗？是吧？右手近点的，不然，嗯，在二楼啊，那没事了。嗯，你这什么闪光？哦，那没事，这闪光效果有点微妙。怎么形容啊？啊！ 你看也没人，你就回来吧，差不多，你知道吗？你这边看也没人，
你就可以回来，不用走到左边去，走到左边也没问题，但你这最好就看一眼你就回来就行了，没人嘛，是不是？回来你要带着下水道的，这个闪光先不说，你这闪光质量很差，你知道，你都知道这一片这边都没人了，那你人到这边来，你再打一个闪光，白的是这个位置，那白的这个位置，白的是沙包这一片，白的是中路这条这一片，那这边白不到啊，是吧？那你这边本来都确定基本没人了，是不是？你还打一个闪光，那你要白谁啊？这白谁啊？白不到啊，是吧？你要打弹高一点，弹到小道这种地方，这样的话，如果有人出来架着 VIP 这个方向，兴许还会吃到你的闪光，是不是？你的思路我很清晰，你思路我能看懂，你想要去看中路查一下中路是不是？但你其实你打了第一颗闪光的时候，其实已经拉出去看过了，中路没人嘛，是吧？中路没有人，是吧？没有人的话，这个时候你就稍微退回来，带着下水道，是吧？告诉队友小心两边。然后 B 抓了八八六，哇，真的带着包在外围晃，他晃啥？炸了！对的，最好是让别人帮你丢。这啊，你学点正经的闪光吧，真的学一点吧，正经的闪光，不要丢这种有点辣眼睛啊，这个。这个烂眼睛主要是你白不到该白的位置，你知道吧？嗯，动一下，先反个道具，有没有雷啊之类的，赶紧反一颗，往包点反，这个时候往包点去反一颗。刚刚那个情况啊，刚回到超市，如果你超市这边没被淹怎么做？既然你是按时赶到，就知道人家 rush B 的时候，你第一时间就回来了，这时候你就要把这一片盯好，把这一片架好，懂吗？看这一片有没有人过沙发，那没有人过沙发，说明这一片是 clear 的，这样你出去的时候你就不用担心被沙发打交叉，跟沙发这个位置打的话，你要从这边出来要被小道和沙发打，你从走廊出来你也要跟小道包点沙发打，是不是三个地方，是不是？那你如果你在这边过来的时候，你既然能够确认到了沙发是没有人的，那最好了，那说明对，怎么说呢，就看这边情况，你小道队友如果还活着，那你可以去帮一下你的小道队友，拉到这边来去帮一下小道队友。对，这一片的话，如果有人想去扑掉你小道，只要你小道队友不主动 pick 不漏的话，那你在这边可以看到过点，那谁敢去扑他就死了，是吧？或者你过来就盯着这边看，你小道没队友你就盯着这边看，就默认小道控制已经被对面拿到了，懂吗？小道如果队友活着，那就帮他；没活着，那这时候你就看这片没有人，没人 ，OK。那有人过去了，你枪法失误了，把人放过去了，那你就得从长计议。这边你可能就需要丢颗烟弹回来，把这片糊上，然后保证你能从超市正常出去，不然的话你很容易被打交叉，就被打侧身。就你这种单人手臂的情况下多问问啊，中路有没有人，小道有没有人上，这样的多问问啊，要多问，不然的话等人到你脸上你还没反应过来，就 人已经到小道到你脸上把你秒了。
你这边推出来看到没人啊？板凳这个枪也可以用啊，你利用这个烟踩在中路窗下面那个板凳上面，是能看到这边，就能当单向用，能看到这边到底啥情况啊。更何况你是消音啊，可以偷到人的。你的道具雷之类丢歪了，这就不说了，唉，没什么好说。丢了这个烟以后，枪也可以稍微多利用一下，比如这个板凳。刚刚是 B 点没人吧？你们 B 点没人 ，B 点 B 小没人是吧？你看看雷达，看看 B， 看看雷达，看 B 小没人的情况下咋整？是不是 ？B 小没人的情况下，你看你小刀没有队友，对吧？那这时候你更应该负起重任，看着小刀过点，尤其在拱门里面，懂吗？信息要收集一下，看到没？过了这一段，直接退了，因为你位置暴露了。你看，你小刀不过点不开，你的 B 的队友就遭殃了，是不是？为了不挡他，我决定走前面。打五。没见人，开始压。比较奔放，打的不是很死板，可以的。你这出之前啊，你的瞄准上的问题，我给你提个建议啊，你出去之前先预瞄，懂吗？你看，我们回放一下你这边的瞄准是个什么情况。看啊，你的瞄准，从这边开始啊，看啊。你看，你现在就是一直在沿着墙边去瞄，你知道吗？你一直在沿着墙边瞄，但这是一个很好的预瞄习惯啊。但这个预瞄习惯通常就是当你觉得你确定这个地方有人的时候，我们才去这样做预瞄，因为这样的话能够保证你就是当你拉到理想中就是一个这个人他该出现位置的时候，你的准心不需要再做太多的调整，懂吗？那么这种你没有任何信息，你不知道他人在哪儿的时候，这种你可能就需要通过一些就是比较就像你这种预瞄，就可能就得从一个一个点，一个一个常规可能有人的点给他一路瞄过来，就晃每回瞄之前都把枪口抬到那个位置，在拉出去之前就抬好枪口，然后你再拉出去。你看，你像这样，你看你就是一路把准心往右边瞄上去，是不是？是不是？这个准心，这个你这个预瞄，在这种情况下，它就是一个反力，你知道吗？真的就是个反例。你主动摸，你主动摸一个，你知道拱门那边有一个是吧？那你主动摸，主动得摸一个。不然你死了，是不是？你得主动去摸，主动去打，不然的话你就是在被包围了，你在惊恐中死亡，你知不知道？你只要 A1 离你还稍微有点距离，你可以找机会摸拱门，拱门里面空的那你就藏在拱门里面，就盯着拱门看，胆子大点都能摸中路了，是不是？你得主动一点，虽然你就一滴血，但很抱歉，你还得主动一点，你就得摸。哇，10000块钱用法玛斯，哇，真的节俭，确定有一个。这丢的太晚了，人家这样 run 你这丢的有点晚啊，当单向用是吧？没人跳的，你放心，有人跳你会听到的。就补警家提着枪走，补警家提着枪走，知不知道？你在警家路上回之前，回警家之前，你就要问过长香了没？过长香了没？我等一下要问他们，我过长香了没？过警家了没？你知道吗？要养成这样一个好习惯，不然的话，你刚才切刀的时候你就死了，你知道吗？真的要养成这个好习惯。队员说：“哎，我不知道，对面爆烟了，我看不到之类的啊。”说明警家很可能会有，那这个时候你就不该掏着刀，就应该提着枪一路往前，一路往前摸了就该。虽然路有点远，但你还是得这样摸才能保证不会翻车。你看，这种就是已经过了的典型例子。你看，他没冲到警家里面把你直接拉死都算不错了，他在这边才把你杀的。
嗯，行。这一段出来之前，你把中路带好。队友他是意识差，没办法。那你回来，你最起码你得看一下中路。嗯，其实 A 点这边这其实啥情况都没有，就他们这边就是两个人堵在这边，疯狂打枪之类的，是不是？你要真要补都不该补这边，应该往井家补，是吧？井家啊，一开始包点是有人的，所以也不急着往井家补。你这时候出来要看一下中路，要个闪光或者自己打个闪光，中路你得看一眼有没有人，懂吗？以保证对面上不了拱门，是吧？下道有一个你可能看不到。那没辙，这个就是当队友在拱门盯着拱门盯着二楼这种地方看的时候，这时候你就负责在拱门附近带一下拱门，你就负责看拱门的，而你不要把屁股露给拱门，你看你要负责看拱门，懂吗？你中路这边有没有人你都不知道，是不是？没有人说过中路是空的，是吧？没人说过，你这时候拱门要看，周期性的 pick 一下，不要给对面机会啊！周期性都算给对面机会了，直架才是不给机会，哎。反正啊，不管怎样，当你感觉 A 区压力大的时候啊，即使大，但他们就是你，但你真的无能为力的时候啊，你不要盯着烟看了，你这时候就想办法就把这些东西就能就是如果能交给队友的话就交给队友，然后你这时候就你该看的地方就应该是帮队友看屁股啊之类的。哎，小心！傻了，没 info 的吗？傻了，这人就贴到近点了。有位究极皇，傻了。哎，这边不评价你队友好吧？你队友全部在看超市，没必要。小心他压过来了，对，小心他给道具。其实这种情况下，厨房都尽量不要站，因为他很可能会吃雷。这个时候，近点。还有就是，你刚 rush B 的时候，你的走位，懂吗 ？rush B 的时候，你的走位就是第一位，他走位已经有问题了，那你还跟着他错，这不应该，你知道吗？第一位。人家第一位直接从这边出去了，是不是？一般来说，第一位你要从这边出去之后横拉往这边这一片横拉，去扫清，去扫清小道这一片，小道这一片，然后包点背面这一片，然后包点这一片，就扫清这么几片，包点第一位和第二位，就 rush B 的时候，第一位和第二位主要该做的就是这些，尤其是第一位，对吧？那第一位没有这样跳窗的时候，那你可能就应该跳，是不是？你看第一位，当第一位像这样出去的时候，就等于其实是把人家的枪线都勾走了。是不是人家枪线都这么勾走了，是吧？那这时候如果你跳的是窗的话，那过来就你过来听到这边枪声过来就打过来打他们都是一排的，你懂吗？嗯，会玩的走位他上来从上面跳下来之后，然后是到这边来卡着你这个地方的，卡着你这个地方的人，对，卡着他的人卡到这个位置，你这边要是敢 pick 敢漏包点敢 pick 包点，我就想把你爆了，这种感觉，懂吗？一般来说，就现在就是从这边外围一路走已经不流行了，因为外围一路走你很可能会被这边打，也很可能就这边出来直接就架你一个大身位的预瞄，直接把你秒了都有可能，所以很多可能就是跳窗过来后，先看一眼这边有没有人落地，再看一眼这边了。当然你要小心脚下，跳的时候这几个脚下沙发、小道近点你都得看，然后就是包点这一片，包点这一片是你可能最需要小心的地方，然后就是这一片，然后过来之后卡到这边。这地方，这可能就是一个比较科学的走位。